猎人以我的宠物青蛙为要挟，一路上对我动手动脚的，他们人多势众，我不敢轻举妄动。这里好像是丛林神庙，不知道他们为什么要将我赶进来。右边是个死胡同，左边倒是有路可以走，不过这里机关重重，就连猎人都不免挨了几箭。我就纳闷了，这陷阱不是你们自己造的吗？为何还会中这些陷阱？神庙里的通道越来越窄，猎人一路驱赶我，直至赶到一个只能容纳一人通过的通道里。尽头是一个岩浆池和两个悬空方块，你们不会想让我跳过去吧？ 你真聪明，不可能的，我不会过去的，已经由不得你了。你不去，我们就将你踹下去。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。我只好做出妥协。猎人挖掉垫脚方块，只要你老老实实待在这里，我们就会好好照顾你的宠物青蛙的。否则就等着人挖两格吧。猎人的话怎能相信？而且我不出去，又怎能知道青蛙是否还活着？我得想办法溜出去看看它。这些台石我根本挖不动，猎人已经走远了。还好我刚才顺走了一些藤蔓，现在他们就派上用场了。借助藤蔓，我回到窄道里。 结果不小心触发脚下的机关，一池岩浆出现在通道下面。看来只能踩着这些灯笼过去。站在一旁的原石上，跳上第一个灯笼，随后调整位置，跳上第二个，接着来到第三个，还差最后一个，成功了。最后一跃回到通道里，不知道这两个半线钩有什么用，让我踩一脚试试。要是跑得快一点，肯定就掉下去。还好我一直谨慎前行，来到尽头的楼梯这里，我记得这里有一些隐藏的发射器，果然，它就在藤蔓后面。 把握好射箭的频率，小心穿过，避开身后的发射器弹道，走上这个楼梯，抵达神庙的出口。只见猎人们围在篝火堆旁，他们好像正在制作什么食物。慢慢来到洞口，左下角和右下角都有一位站岗的猎人。还好我没从下面的洞口出来，跳到一旁的树冠上。猎人们都在等忙个的，我也没必要打扰他们了。就这样悄悄溜走就好了。但是宠物青蛙还在他们的基地里，我不知道猎人的基地位置，这可怎么办啊？只能等猎人回基地时暗暗尾随了。 很快我就听到一个好消息，到饭点了，猎人要回基地给青蛙喂食了。他们还留下一人在这看守我，殊不知我已经在他们头顶了。嘻嘻，原来猎人村庄离这里并不远，那就好办了。我跟踪他们来到关押宠物的基地，这座基地位于村庄的最后面，单独围了一座城墙。发现青蛙小兰了，他居然还活着，希望猎人能好好对待他。可下一秒，猎人就开始殴打小兰，直到小兰的血量见底，他们才收手。可恶的猎人居然这么恶毒，他们要出来了，我得换个位置。 这玩意看起来就恶心，也就只有雷击会养些奇奇怪怪的东西了。没想到宠物小兰比我还惨，估计她下次血量恢复时又会遭到一顿毒打。摸到猎人基地的大门，这里一位猎人从我面前路过，前往他的房间里。好机会，我钻进大门，躲在箱子后面，仔细观察一下猎人基地的布局，确定周围安全后，我来到关押小兰的地方，在一旁的箱子里找到一些可用的物资，再次确认周边安全，小兰你别急，等我打败猎人一定会救你出去。小兰暂时是安全的。 让我想想箱子里能用到什么东西。矿车还是先收着吧，我可以走了。猎人好像都在往这里靠，闪身躲在一旁的角落里。一位猎人从城墙上下来，去往一间小房子。我顺着房子后的巷道一路小跑，来到一个羊毛堆成的小房子里，显然这里并没有什么物资。前面还有个大点的羊毛房，避开猎人的视线，来到这里看看。在另一头的木桶里找到一些药水，左边的木桶里有大量的木板和 TNT。 再看一眼猎人们的动向，趁着没人看向这边，我穿梭到下个仓库后面。刚挖穿墙壁，我就听到有人报信说雷击不见了。慌得我木板都放错了，稳住！他们肯定想不到我在这里，居然是一整套下界和金甲将他们穿在身上。可以看到猎人们的活动变得频繁起来了。随后他们一股脑的涌向小兰所在的房间。既然他不遵守承诺，那我们就把这只癞蛤蟆做掉吧。我勒个去！猎人不会真的这么残忍吧？我赶紧来到这个房间的窗户旁边，只见一群猎人舞弄着他们的剑斧，对着小兰乱砍乱劈。我不敢再继续看下去。 只能听到小兰越来越微弱的挣扎声，以及猎人发疯般的吼叫，直到最后他们兴奋的大笑起来。我为自己的懦弱感到羞愧不已。枉自为人了，但我也不能任由这些暴徒们逍遥法外。你们喜欢在游戏里肆意妄为，那我就以其人之道还施其身，用你们的规则去打败你们。距离猎人村庄500米远的地方，我从树上开始搭高，一直搭到200米的高空，随后朝着猎人基地的上空搭桥过去。没人为动物发声是吧？那就我来，在他们的基地上空搭建一个4×4的平台。 然后沿着4个方向放置铁轨，确认铁轨的末端处于猎人的头顶，利用工作台制作出一些 TNT 矿车。一切都准备完毕后，就可以动手了。将 TNT 矿车都像这样摆放，随后跳到中间推开矿车，接着将他们一个个都推下去。头铁的猎人们实实在在的挨了两发 TNT， 从他们的视野里是看不到我的，因此愚蠢的猎人还以为这是天灾。我继续进行第二波轰炸，能够听到猎人们惊恐的尖叫声。他们四处逃窜，但这些 TNT 就像长了眼睛一样，依旧能够命中他们。 经过最后一波轰炸，猎人们已经所剩无几，可以进行收尾工作了。我喝下力量药水，手持水桶一跃而下，精准降落在城墙的哨塔上，手持下界合金剑和猎人进行交锋。三剑过后，他便倒地。这就是虐待动物的下场。愿人人都对大自然存着一颗敬畏之心，尤其是某个岛国。